总有人在大嫂的餐厅赊欠电饭账，甚至为了欠钱不还，直接从小镇搬走。可大嫂总是笑脸迎人，从不追究，反正那些欠账的人会用命来还。你想干什么？把账本交给我。干嘛要？更何况大嫂根本不缺钱，因为大哥在入狱之前托他保管的一批大箱子里装满了现金、珠宝，还有枪械、军火。当然，这些都是大哥抢来的。1995年，价值4400余万的财物，放到今天，差不多值4个多亿。那个年代，没有人能想象到，一个将要被裁撤的荒野小镇芒崖，藏着这样如此巨额的财宝。而这个饱受风沙侵袭的弃镇上，只有3名警察和1把手枪。1996年。国内才正式开始实施全面禁枪政策。电影《大风沙》的故事背景是在政策实施1年之前，那时的悍匪有多么无法无天呐！月黑风高，几辆车围住了小镇的加油站，一脸懵逼的工作人员直接被铁丝捆成粽子时，也不知道就在这天晚上，大哥北山越狱了。他越狱的方法是假称病情，服用过量药物，在押解医院途中，他的小弟们袭击警车，绑架医生后，来到芒崖加油站，医生竭尽全力救活北山，渴望悍匪们放自己一条生路时，匪徒们却毫不留情地送他上路。悍匪们抽干了加油站的油，切断了芒崖镇和外界的所有通讯方式，目的只有一个：挖掘回收埋在镇里的财宝箱子。咱们被困住了。上岸！他们有组织有内应，而且为了拿回这笔钱，杀人居无手段。小镇的 C 位民警叫夏然，他是退伍军人出身，曾参加过战争。当年他的队伍只活下来他一个人。当夏然发现镇里的通讯断了，瞬间感到大事不妙，第一时间派通信员请求增援，告诉小贩尽快赶到双子泉。镇上没车了，所以车开不了那么远，骑马骑骆驼骑羊也得去，1分钟也别耽搁，快！通信员临危受命，大义凛然。可当他骑着马回到芒崖，带来的却不是援助，而是绝望。全片最令人毛骨悚然的桥段到了：通信员的左眼被子弹射穿，头用对讲机天线支撑，用活人的姿态送回一具尸体。这是匪徒对警察赤裸裸的挑衅。在镇民的惊慌失措中，悍匪们驾车穿越芒崖，光天化日，嚣张跋扈，鸣枪示威。夏然意识到，此时的芒崖已经被漫天风沙和遮天蔽日的罪恶完全笼罩，而自己只能靠仅有的1把枪和10几发子弹对抗几10个荷枪实弹的悍匪。好在天崩开局中，夏然敏锐发现了一招胜负手。原来在巨大的利益面前，悍匪内部也并不团结。按照咱们现在每个人按月领工资这个领法，这笔钱够咱们每一个人退休2回的。钱都是你们拿命拼来的，分钱走人，各自逍遥快活。夏然以为悍匪的内讧是自己可以威慑北山的筹码，可当他第一次和北山见面时，才无奈意识到面前光脚不怕穿鞋的悍匪已经不能用生猛来形容。夏警官不着急走吧？来抽根烟，再聊会儿。当北山明目张胆亮出枪的一刻，已经宣告了这场谈判的喧宾夺主。他丝毫不畏惧眼前这个孤身一人的小警察。当夏然翻开底牌，揭示北山的小弟们并不老实时，全片最经典的名场面到了。你没必要跟我兜圈子，你不就是想说我手下人不团结吗？你们警察堆里出个坏人，那叫乱；我们坏人堆里出个坏人，这叫良性竞争。那么这场黑吃黑的竞争能有多良性呢？嚣张气焰又狡猾狠毒的北山怎么可能允许手下的小弟有2心，甚至觊觎自己的财富？我从来都不知道你有那么多钱，都是出来卖命，凭什么钱就让你一个人赚去了？我们不想当了土匪，还领工资，你们说是不是啊？这孩子还挺有自信。在如此良性的团队里，大哥笑了，自然要有识时务的跟班带头领笑。会计就是这样的人，但让你笑你可以笑，不让你笑谁也不敢笑。最重要的就是4个字：自知之明。会计啊，我是这么跟你说的？不该听的别听，不该看的别看，不该说的别说。纵使沉稳如大嫂，在面对自己的过失和北山的立威时，也必须配合他的杀人游戏。我没杀过人。会计，要不要赌一把？好啊，几枪？枪。你也太看不起大嫂。兄弟们都看着呢，
账本的事儿，你得给他们个说法。3枪。爆头、扫射、斧劈、绿胶果实、钢笔锁喉，杀力掺杂着原罪，势必要在这个肃杀的气阵掀起一场血雨腥风。虽然影片明确打着本故事纯属虚构的字幕，但片中的每个悍匪都有着真实罪案原型。辛柏青饰演的悍匪大哥北山，参考原型是西北第一悍匪魏振海，他身背11条人命，也是国内首个电视通缉令抓捕的案犯，高智商犯罪，越狱后被捕。1990年被枪决时，都还在仰天大笑。由耿乐饰演的曲马多，参考原型张军，是湘鄂渝第一悍匪，擅长提前踩点犯罪，伪装能力强，逃亡8年，流窜多省作案，因上万军警围捕。其情商之高，曾发展多名情妇，成为自己犯罪的帮凶，同时蛊惑这些女性对自己死心塌地。在被捕时，甚至还在对着镜头露出得意笑容。张本煜饰演的会计，参考原型孙德松，是沈阳3.8大案主犯，12年间制造杀人抢劫案43起，死伤45人。悍匪灰驴由桑帅饰演，参考原型叶继欢，号称香港世纪贼王，曾单手压制 AK47与警方交火。1991年在香港闹市区开火，10分钟横扫5间金铺。时代的尘埃早已落定，但当风沙再次翻搅，那些被尘封的傲慢、贪婪、嫉妒、残暴，种种罪恶似乎依旧在恶风席卷中若隐若现。回顾过去的惊心动魄，才能体悟当下的安定是何等来之不易，才能明白全面禁枪政策是多么的势在必行。辛柏青的首次大荧幕反派挑战，比李白还要颠的角色尝试，令人不寒而栗。白客一改全民人夫顶级贝塔男形象，化身有勇有谋、粗粝中不乏细腻的警察，更是在北京电影节让观众们眼前一亮。51档唯一生猛犯罪片《大风沙》是题材的急需，观众的急需，急需这样一部内容有新意、画风够风格的电影来提振国产电影市场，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